Hello，各位哥哥们好。今天那个画画休息一天，为了一解各位哥哥们的相思之苦，决定给你们录一个超级可爱的皮皮虾。然后喜欢的哥哥们帮忙点赞、转发、弹幕一下，谢谢。一朵小菊花，么么么么哒。我们走去找一个男朋友，吃炸鸡呀、喝啤酒，还能一起拉拉手。皮皮虾，biu biu biu，个个会唱，捉泥鳅，捉泥鳅啊，捉泥鳅。哎呀哎呀，好害羞。皮皮虾发鼻涕，一言不合就生气。哥哥陪你打游戏，快放开我的巧克力。皮皮虾拉拉手，以后的路一起走，不想再做单身狗，人家也要捶胸口。醒醒，今天的早餐我来请，冰淇淋加甜甜筒。你有没有小电影？皮皮虾，小红花，放学赶紧跑回家，胸口的咪咪不要抓，上写你不要啪啪啪。我就是小白菜，爱学习又长得帅，学前班我跑得最快，老师都说我可爱。不抽烟不喝酒，撸啊撸能暴走，路见不平一声吼，就差一个女朋友。猪八戒，孙悟空，奥利给，会武功，学校像个大旋风，我感觉身体被掏空。小菊花一朵朵，优衣库啊火啊火，老司机你不要躲，包包娃娃带带我，一二三很可怜，小朋友们全部定，我跟华强关系硬。哎呀老铁没毛病，谢包班谢游戏，不找了能咋地，2017努努力，咱先挣他一个亿。呀，这个完事儿了啊，然后那个喜欢的哥哥们打一下，那个记得给弹幕。